じゃあ私なんで台湾に来たかというと、私は台湾と日本って。我看过很多的资料，知道你们表现得非常好，在很多的地方都有很优越的表演。我们真的很高兴你们可以来参加我们的国庆日，让台湾的观众也可以看看各位优秀的表现。看起来你们都是很活泼的女生，很棒。Very good. 棒。いいね。台湾欢迎你们。对。